此事的发展似乎已经超出我们最初的预料，我们需要动手干预了。那么我们三人中应该由谁前去呢？12个时辰内若无人救治，大家长便身先难救了。头，若大家长身死，请知绵龙剑继承大家长之位。快快快去请家主！魑魅魍魉，你敢在我降魔法杖面前放肆，你老子滚！一起上，速必留下绵龙剑。谢家人的报复即将开始了，去告诉木羽，让他尽快离开九霄城。十一，快跑！连苏木羽都别无选择了，那暗河的末日也将来临。